三章二十一到二十二节，罗马书第三章二十一到二十二节，我们一同来念。但如今真理在律法以外已经显明出来，有律法和先知为证，就是神的义，因信耶稣基督加给一切相信的人，并没有分别。你看保罗是不是这样讲，但如今神的义怎么样，在律法以外已经显明出来。原来神的义，神的计划是在律法里面可以做到。怎么做到？遵守全律法，这些诫命规条，弟兄姊妹，不是真正的目的。就等于我们说，我记得小学生的时候，我念小学的时候，到中学还有学生守则。当我在学校里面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不懂，拿了学生守则，我们唯一的感觉就是什么？学校总是找我们的叉子，用这个守则怎么样来管我们？这个也不可以，那个也不可以。但是实际上我们都知道，这些学生守则是为了要教育我们，让我们能够成为一个在各方面素质、品格、教养都很好的人。但是我们说，往往因为我们没有人认真的去遵行，所以这个学生守则不一定达到目的。但是我们不能说这个学生守则本身就是为了要辖制我们，就是为了要管我们。今天神为什么定下这个十条诫命，还有很多律例典章，不是因为神知道我们平时做人太舒服了，所以找一些规条来限制你，这不可以那不可以，就是因为今天我们要达到神的义。在律法里面怎么能够达到神的义呢？神给我们一些很具体的要求，你照这些去做，你做到了，就等于有这么一些守则发给你，你遵行到了，你就可以达到这一个好学生的标准，达到神的义。只是因为律法失败了，所以在这里告诉我们，如今神的义在律法以外已经显明出来，也就是今天神的义，信耶稣基督加给一切相信的人，这就是我们因信称义。所以我说因信称义的义跟律法要求达到的神的义是同一个义，就同一回事，只是不同的途径。今天我们说耶稣来没有废掉的律法是什么？这个神的义，今天我们要结好果子，这一个内容，也就是神要我们达到神的义这一个要求不能废掉，因为这是神公义的标准。只是现在不再通过遵行律法，而是通过什么？相信耶稣。当我们信了耶稣，我们就达到了律法的目的。所以我们说这就叫什么？耶稣就成全了律法。本来律法好像在人身上无法施行，因为人失败，现在在基督耶稣里，律法的目的达到了，不过不是用律法的方法，而是用信耶稣的方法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把这个问题要弄清楚，律法的目的那是为了要得到神的义，律法的方法遵守诫命，律法的弥补那就是献祭啊。今天我们说，今天我们主耶稣所成全的没有废掉的，那就是律法的目的。神的目的是不能废掉啊。那么这个，所以我们说第二啊，如今相信耶稣，如今相信耶稣就能被称义。当然我们说我们中文这个字翻译的其实很好，称义，称你为义啊，并不是因为你自己做到了啊，也就是
因信称义。弟兄姊妹，我再说这一个义跟律法的要求的那个义是同一个义。什么义？神的义。第三，我们看罗马书第十章第三节，罗马书第三章第十节啊，第十章第三节，不是第三章，我们一起来念。因为不知道神的意，想要立自己的意，就不服神的意了。我们知道这是指着那一些以色列人啊，以色列人这个、以色列人我们都知道，特别是指那些法利赛人啊。以色列人自以为守了律法规条，以色列人自以为守了律法规条，已经有了义。其实是自以为义，就是说你其实没有得到，你自以为得到了，其实没有得到，那只是什么自以为义。下面第四点，罗马书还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看后面一节第四节，我们一同来念。律法的总结就是基督，是凡信他的都得着义。这话是跟我们讲耶稣来成全律法，只是倒过来，耶稣来是成全律法，而律法的总结就是基督。什么意思？律法的要求最后就是在基督耶稣里得到成全。所以律法到总结下来，不是因为靠人遵行律法的规条，而是这律法的目的在基督耶稣里真正得到。所以我们说律法的总结就是基督。可以说啊，耶稣是律法的总结，耶稣是律法的总结，因为他达到了律法的目的。我们还是用那个好果子来说，就是因为他在他里面，我们能够结好果子。律法的目的就是要叫你结好果子，但是我们说守规条结不出来，因为靠自己的力量偶然结一个，也是可能又小又干瘪，不可能真正的结了很多，真正的结出来。今天我们说在耶稣基督里，今天我们都结出好的果子来，那就是我们说耶稣成了律法的总结啊。也就是说律法到最后要总结到哪里啊？总结到耶稣那里去。第五，希伯来书第七章第十八节，希伯来书第七章第十八节，我们一同来念。先前的条例因软弱无力，所以废掉了。对，后面第十九节的第一句话我们也念一下。
律法原来一无所成。对，律法原来一无所成，弟兄姊妹，你不要怪律法。神设的律法是好的，目的绝对正确，那就是要结好果子，要达到神的意，只是人做不到而已。那么今天我们说废掉的是什么？既然律法的一念一话都不能废掉，这在这里啊，我们看见十八节，先前的条例因软弱无益，所以废掉了。废掉的是律法的条例，也就是说，本来要通过遵行这些条例来得到神意的，现在靠相信就可以得到了。那我们说这些条例要废掉，但是律法的目的有没有废掉？没有。律法的目的相反的，在基督耶稣里得到了成全，所以耶稣基督就是律法的总结。所以我们说啊，我们说律法的条例废掉，但律法的目的不能废掉，这是神要定下来的目的，不能废掉啊！条例只是一个方法，那这个方法现在因为人做不到，就失效，就废掉了啊！律法的目的不能废掉啊，在基督里，也就是在耶稣里，在基督里，得到了成全。什么叫得到成全？就是达到目的。今天我们凡是在基督里的人，我们得到了神的义没有？得到了。换句话就是说，我们不是靠遵行，但是我们靠着耶稣基督，我们达到了律法的目的。这个目的在旧约新约它是不变的，这就是今天我们啊要认识到的，那就是我们说神的目的是要人达到神的义啊。好，我们再抄一下。我们说耶稣做成的救恩成全了律法的要求里面的第一点，就是神的目的是要人达到神的义。下面因为这一点啊，这个可能有些弟兄姊妹啊还不一定那么清楚，我就从以斯帖记的两次王令啊，也就是王的命令啊，我把它称为叫做前令和后令啊。我都知道前令那是犹太人的仇敌哈曼从亚哈随的王那边求来的，后令是以斯帖摩迪改从亚哈随罗王那边求来。我们来认识新旧两约。的关系。从以斯帖记两次王令，我们来认识这个新旧两约的关系。我想我们看一下以斯帖记第八章。我们看以斯帖记第八章。以斯帖记弟兄姊妹都应该是熟悉的，不过可能我们不一定用在旧恩的上面，可是我发现用在旧恩的上面非常的贴切。第八章第八节啊，我们说第八章第八节，我们一同来念。现在你们可以随意奉王的名写谕旨给犹大人，用王的戒指代印，因为奉王名所
有血，用王戒指盖印的玉石，人都不能废除。对，今天我们说用王戒指盖印的玉石，人都不能废除。今天我们说神所定的律法也一样，人不能废除。但是我们看见这个律法在基督里成全，而这里摩迪改和以斯帖希望能够通过把前面的那个命令废掉，王说不行了，只能怎么样，你再用一个命令，出另外一个后令。出了后令以后，当人遵行了这个后令的时候，就在前令里面怎么样，也同样的就成全。我们都知道当时的事情，哈曼为了要害犹太人，他求王在某年那一年呢，某一天啊，某月某日，他们可以集中起来随意杀害犹太人。这个事情我想我原来对这个问题不那么体会，经过文化革命我倒真是很体会。这个哈曼的命令的要求来的命令的意思是什么？在那一天，原来我们都知道在任何国家不能随意杀人，都可以随意杀人，那这个国家就不太平，我们说这个国家就乱了，向来都不能随意杀人的。那就是在那一天杀犹太人就没有杀人罪，就这个意思。那么我们说犹太人能不能反抗呢？不能反抗，因为你反抗了你就是杀人罪。因为在当时王的那个命令里面只是一边的，只能杀犹太人，而犹太人杀别地方的人，别地方的人被杀，那就是杀人罪。那么我们说摩迪改和以斯帖要求到的后令是什么呢？那就是说犹太人在那一天他要被人杀了，我们说不算杀人罪，我们说这个令不能废掉，只是现在王下了另外一个命令，原来不能反抗，现在可以反抗。犹太人可以集中起来保护自己，谁要杀你，你也可以杀他，也不是杀人罪。这就是王下的两个命令。那么这样我们说，关键就在于到底是哪一边的力量大。如果说今天犹太人的力量还是小，哈曼的力量还是大，那么我们说可能到最后犹太人还是被杀。如果犹太人力量大，哈曼的力量小，那么犹太人只来保护自己，那些人要想来杀他杀不到，他们就把那些人可以杀掉。在文化革命的时候我们也知道红卫兵造反啊，当然我们都知道这是一个非常时期。在那时候我们说并不是人家打不过红卫兵，但是有命令，红卫兵造反，造反有理，你不能反抗，谁反抗就是现行反革命。但是红卫兵打你，他不是反革命，他打你没罪，你打他你试试看，对不对？但是后来我们也知道了，到了造反队的时候，本来是车卫队保皇派啊，现在这个造反队怎么样，又有一个命令下来，造反队可以起来反抗啊。我们说结果就是两边对打。那么我们说对打有的时候是保皇派的赢，有的时候是造反队赢。那我们说到最后，因为为什么中央他这一个文革那是站在造反派的那一边，所以我们说造反派取得彻底的胜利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中国文革的那么一个短短的历史。我们不是谈那个历史，谈那个政治啊，我们只是借用那个。今天我们说这个事情非常相像，原来只准人来杀犹太人，第二个命令那是可以起来保护，但是我们说不等于犹太人能够赢。为什么后来犹太人彻底赢了？第一个，哈曼给挂在木架上；第二个，摩迪改怎么样，做了宰相。当摩迪改做宰相，
所有每一个省每一个地方的那些官员，他们到的时候是帮犹太人还是帮那个他们的那些人呢？当然就是帮犹太人。所以我们说犹太人就彻底的把那些仇敌可以除掉。那么在这个里面，我想我们可以认识到这个两约之间的一些关系啊，我来跟大家来看啊。我们说以斯帖记，我把它也是分了两边，我们来看。从以斯帖记的两次王令啊，另外这一边那就是可以说新旧两约。我们来看看这个两者之间有很相似的地方啊。我们看第一点，前令是奉王命，是奉王命下达，用王戒指，用王戒指盖印，不能废去啊。这是不能废去的啊，这个刚才我们已经念了。而这里也是告诉我们，律法是神所立，不能废去。这个我们啊不用念，我们都知道，在马太福音第十八章啊，我给大家只是一个参考啊。两次王令，前面的那一个旧约不能废去，前面那个王令也不能废去。第二，前令使犹太人，前令使犹太人处在死亡权下，权势下。前令是犹太人处在死亡权势下，等候灾罚。可以说，用我们现在的话，等死。啊，我们也知道，在这里，我想我们看出圣经在哥林多后书三章九节，哥林多后书三章九节，我们一同来念：若是定罪的执事有荣光，那称义的执事荣光就越发大。我们都知道，这个定罪的执事是指什么？律法，很清楚。今天律法起到定罪的作用，律法结果，因为人不能遵行啊，起到定罪的作用。律法起到定罪的作用，可以说成了罪的诠释，成了罪的诠释啊。这第二，下面我们来看第三啊，
前令最后是使犹太人处在死亡权势下，而律法实际上也只是起到定罪的作用，成了罪的权势，借着律法来辖制人。然后我们说，按摩底改吩咐，用亡命传出后令。这一个后令是犹太人性命有指望，得保护，有指望得保护。这个我想我只是把经文写一下给大家参考，可以，如果说大家自己喜欢用的话可以参考来用。那是在以斯帖记第八章第十节，我说在这里因基督流血另立新约，因基督流血另立新约，罪人因此有得救指望。罪人因此有得救指望。我想我们如果要经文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哥林多前书第十一章25到26节啊，这是我们说大家很熟的一段圣经，就是关于圣餐的时候，这是啊耶稣基督用自己的血所立的新约啊。第四，我们说前令并未废去，前令并未废去，在执行后令时前令同时得到遵行。在执行后令时，前令同时得到遵行，这我们可以看的是以斯帖记第九章第一节。在这里我们说前约也就是律法，大家都知道啊，没有废掉，前约没有废掉，在基督做成救恩时，同时得到成全。在基督做成救恩的同时得到成全。第五，刚才我已经讲，在前令后令的中间好像是平等的，也可能他们的子孙把犹太人杀死，也可能是犹太人杀死他们。关键是什么？摩底改因摩底改高升后令
潜力。这个大家可以看《以斯帖记》第九章的二到三节，因为摩西改做官高升，所有的官都要奉承他，暗中都帮助犹太人，而这里因基督进入荣耀。因基督进入荣耀，做我们的中保。新约比旧约更美，这是在希伯来书第七章第二十二节告诉我们，今天新约比旧约更美啊！好，我想我们啊，把这个以斯帖记里面的两次王令和新旧两约，我们做了一个对比。我想弟兄姊妹对这个两约之间的关系和救恩，我们会有更清楚的认识啊。今天我们说啊，这个我们啊，这个因为有耶稣基督进入荣耀做我们的中保，在希伯来书里面告诉我们，新约比旧约更美。今天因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做成了救恩，同时前约没有废掉，得到成全。那么这个里面也是一样，前令后令同时执行，但是我们说在执行的时候，后令胜过前令啊。这当然我们说只是一个比喻，目的只是要让我们对那个新旧两约之间的关系可以有更清楚的认识。